上就要冬天了，很多朋友呢就开始咳嗽不止，白天咳，晚上咳，还咳那种粘稠的黄痰，咳得饭都吃不好，觉也睡不着，有时候呢咳得喉咙、胸口都发痛，声音都嘶哑了。那这呢大多是阴虚肺燥导致的痰热咳嗽。从中医角度来看呢，肺为焦脏，喜温恶燥，而冬季呢又是干燥的季节，燥邪伤肺，容易使肺经受伤。而肺和肾呢又是母子关系，如果肺伤呢，肾也容易受到影响，出现肺肾阴虚。今天呢给大家分享2个方法，记不住的建议点赞收藏起来。第一个呢，可以经辨证之后用点虫草川贝膏来调理，其中的发酵虫草菌粉呢可以补肺益精气，川贝母、枇杷叶、蜂蜜呢可以清肺止咳，搭配一起使用，止咳的同时呢还能补肺，像咳嗽、变异性哮喘、支气管炎、慢阻肺、阴虚肺燥等情况呢都比较合适。同时呢口感甜甜的，膏方制剂呢也方便老人来服用。第二个呢，咱们可以用罗汉果加陈皮一起来煮水喝。罗汉果呢能够清热润肺、利咽开阴，陈皮呢能够健脾开胃、燥湿化痰。那经常咳嗽、咳黄痰，同时呢还伴有喉咙痛、嗓子哑的情况的朋友，可以试一试。您记住了吗？